白羊座，鹿晗。鹿晗早年其实并不打算成为一个流量小生，他也从来想过进入娱乐圈，而是希望自己成为一名足球运动员。事实上，鹿晗的球技在业余球员中也确实算中上水平了，这正好契合了白羊座活力充沛、运动天赋发达的特质。二，金牛座，黄子韬。黄子韬一开始因为说话耿直而且比较直男而被喷得特别惨，微博全是黑的，但是涛涛凭借自己的坚韧和耐性逐渐站稳了脚跟，乃至逆转了口碑，是极富耐力的金牛座和代表明星之一。三，双子座，迪丽热巴。迪丽热巴是一个实力与颜值兼具的好演员，能够把角色人物诠释得入木三分，与那些空有颜值但是演技尴尬的流量小生不同。并且迪丽热巴也是典型的双子座性格，一面是冷美人，另一面是热情的大美女。四，巨蟹座，陈学冬。陈学冬可以说最让小编惊讶的《小时代》中是霸总类型，而现实生活中是阳光暖男。在前段时间热播的综艺节目《放开我 baby》 中，陈学冬对小孩的关怀备至，是一个妥妥的巨蟹暖男。五，狮子座，郑爽。郑爽是1991年8月22日出生的，一起来看流星雨，初露头角，倔强可爱的楚雨荨让人很有好感。郑爽身体纤细骨感，感觉是个温软可爱的小姐姐，但事实上私下底的郑爽却是霸气十足，特别是跟粉丝互动的时候更是直率真诚。六，处女座，杨洋。杨洋的颜值在小鲜肉中特别能打，特别是微微一笑很倾城中的小奈，让人感觉是本色出演，霸总形象深入人心，可以说和脸非常契合了。虽然生活中杨洋非常阳光。七，天秤座，张艺兴。天秤座专出帅哥美女，天秤座的张艺兴也不例外，他无疑有着非常好的硬件条件，而且他也独具天秤座独有的儒雅文艺气质，精通钢琴、吉他等多种乐器。八，天蝎座，王源。火遍大江南北，但是王源与两位前队友不同，他选择了单飞，他另辟蹊径选择更能积攒口碑的人文公益类活动和综艺类节目，而且情商也非常高，让路人也不得不喜爱。九，射手座，易烊千玺。在 TFBOYS 成立之初，易烊千玺绝对是最没存在感的那个，因为当时没展开，颜值不够，但单飞之后反而实现了逆转。小时候易烊千玺比较稚气，虽然有扎实的舞蹈功底，但是关注度不高，现在却越长越男人了，非常有预感。而射手座就是这种经历过时间磨砺才会真正成熟的星座。十，摩羯座，蒋依依。蒋依依是2001年1月1日出生的，可以说是一个妥妥的00后，从五岁时揭开第一条广告后就一发不可收拾，走上了童星道路，不仅颜值高，而且演技也不错，感觉未来能大火。十一，水瓶座，华晨宇。花花可以说是既有小鲜肉的颜值，但是非要拼才华。作为稀少的歌手出道的小鲜肉，唱功扎实，而且创作度极高，经常有奇思妙想，可以说是名副其实的水瓶座了。十二，双鱼座，Angelababy， 似乎一直都被说是花瓶，